继赌王下葬后，陈婉贞与梁安琪久为同框，年轻时颜值美得不分上下。豪门家族中的四太梁安琪又当奶奶了，不少网友都说奚梦瑶命真好，二胎生下一女凑成好字，就连婆婆都亲自到上海陪产。然而还有更惊喜的事情，赌王三太陈婉贞也去探望奚梦瑶了，赌王去世后留下的两位女人久为同框，让人感慨不已。 赌王下葬的时候，三太陈婉贞与四太梁安琪被拍到同框。当日的三太穿着白色 T 恤下深配黑色休闲裤，一身五五分穿搭，低着头显得情绪低落。四太就不一样了，全黑造型看起来很时髦，皮肤白皙还干练。近日，知名超模奚梦瑶在上海生下二胎女儿，婆婆梁安琪来内地探望儿媳与孙女，一身简约私服被媒体拍到，面对镜头她并没有躲闪，反而心情不错呢。 让人意外的是，赌王三太也现身内地，并与四太梁安琪一起，还被媒体拍到了同框照。这个画面真的很活久见。还记得两人上一次公开同框是在赌王下葬的时候，可见赌王去世后，两人的关系更好了，并没有因为争夺家族财产而闹僵。 其实，陈婉贞与梁安琪年轻的时候都是大美人，要不然也不会被顶级富豪看上。他们还相处得很融洽，经常一左一右陪伴何鸿燊出席公开活动。